其實壓力是我們的神經系統的激活劑，這些會直接影響我們的皮膚免疫系統。一旦有壓力的時候，我們的皮膚就會出現濕疹、痕癢和紅腫。市面上有不同的品牌的活性成分都可以直接去到我們的感官，減輕神經的緊張，舒緩我們的皮膚敏感不適。壓力敏感肌就可以嘗試使用這些著重感官處理的護膚產品。